Thank you 应该就是这种感觉啊，啊、这就是心动的感觉吗？好像触电一样。 对我人生中第一次有人跟我表白，然后我还拒绝了。再说一遍，说一遍，说一遍，你刚刚怎么说来着？哎哎，愿意当我男朋友啊？要跟我交往？ 是，只是想要他多陪陪我吗？怎么想要的越来越多了？我该不会真想当她男朋友吗？你好，我是萧无敌，何患公子武林至尊，你能做我女朋友吗？ 不行，这怎么说得出口？我怎么可能说得出口这种话？哎哎、万一他要是答应了呢？那我岂不是每天都能和他在一起了？那我岂不是什么事情都要听他的了？我岂不是还要结婚、生孩子？ 那我不就彻底沦陷吗？啊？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沦陷啊！接受沦陷了又怎么样呢、啊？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你叹什么气啊？爱情这个领域，对我来说真的很难吗？怪不得你追了他这么久还没追到。 所以你谈过恋爱？谈恋爱有什么难的？谈恋爱就是两个人天天黏在一起，他说什么就听他的，后面再两个人一起结婚生个小孩。爱情就是要两个人一起沦陷，很难吗？ 聚会，两天一夜，孤男寡女。